来了，兄弟们！哎呀，打开手，好 ，OK。哎呀，好几十斤重，好。哇呀，大脚，哎呀，咱们家的绝菜，兄弟们啊，9式酸菜鱼。这谁吃？这谁迷糊？迷糊个屁！哪有那么多迷的户的？我跟你说啊，就这道菜，兄弟们啊，真的，你来到广西，你这道菜你不吃，我跟你说，你就对不起你那个自个儿。兄弟们好，我是三儿啊。这两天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脚丫子发肿，就是右脚啊一直是属于那种肿的那个状态，然后另外还感觉自己的身上的湿气啊特别重。咱们今天得要出去找个药店买点那个艾草，每天没事的来去泡泡脚是吧？那顺便待会儿回来咱们就开始吃鱼了，兄弟们啊，走吧，反正现在也没有什么事儿啊，顺便把快递再给他取一下。兄弟们，咱们回去了啊！干了一次非常傻的这个事儿啊，我还想着买点这个艾草回来来泡泡脚，结果小鹿跟我说是他家那个地上全都是。说他们当地人呢玩这个艾草都要到这边来摘，搁那个哪里来那艾草？那个架子那片地都是。架子那一片地全都是。看看绿绿的。你能不能带我那去看看去？我看这个艾草究竟长他妈什么样？这个？我们这个还拿来做粑粑嘞，做艾叶粑粑。做艾叶粑粑。对呀，你说的艾叶粑粑是不是用艾叶做的那个吃的，有点像那个年糕似的那个玩意儿？对。我的嗨，那我早我不买了，你我还买。你看你去买呀？这一袋35，是吧？可不？这一片你看，这个没事。哎呀，对呀，都是啊，地上这些都是啊，哪个？这种全部都是啊，这些。哦，你这个那就是啊。你摘了闻一下你就知道了，闻这里，闻这里。哎呀，35白的花了，哦，有这味儿！我的妈，兄弟们，看到没？只要长成这样的就是，看到没？这全都是。你说我早知道那个我还花这个钱干啥？哎，算了吧，花了都已经花了。还能怎么着呢？对不对？没招了。哎呦我去，来了，兄弟们！哎呀，打开手，好 ，OK。哎呀，好几十斤重，好。哇呀，大脚。咱俩97、93都是大本营，你必须尝尝这拿手酸菜鱼，知道吗？你看看你说的话，人旁边人那都搁那笑。谁笑了？没人笑，你看谁笑了？就你在那笑了，坏蛋！你看糟老头子，坏得很，我这是糟老头子。